为破解干旱缺水和土壤盐碱化的困局，我们致力于抗旱节水小麦新品种和栽培种植技术的研发。目前呢，已取得30多项选育技术发明专利，增产增收，抗旱节水效果十分明显。目前主要种植番茄、辣椒，当前进入春季种植阶段，对灯光、水汽肥的要求比较高。目前所在的玻璃温室就配备了5台大型的恒温设备，需要24小时不间断的运作。当地供电部门常态开展上门服务，为我们农业生产保驾护航。现在我们用无人机喷洒农药，还有施肥。无人机现在就能够节省我们的人工劳动力，还有提高了我们农事的效率。